畜牧业是中国农业生产的重要组成部分。目前，全国有8000万人以畜牧业为生。无论是原生态放牧，还是规模化养殖，行业都面临着诸多挑战。四川大凉山木里藏族自治县香格里拉的心脏，曾被探险家洛克誉为上帝的后花园。这里有9个牧场，牧民们主要以原生态的放牧方式为生。我和父母还有爷爷生活在一起，我家里还有一个弟弟在城里读书，我们家养了110头牦牛。每年最忙的时候是5到10月份，每天要放牧、挤奶、做酥油。牦牛既是我们的伙伴，也是家里主要的经济收入来源。牧场太大了，牦牛经常会走失，这时候一个人出去找很困难，有时从早上出去到晚上才回来，要走好几十里路。我们这里林地多，最方便的交通方式是走路，摩托车和马都有到不了的地方。每次都是妈妈给准备好干粮，看着我们出发。有时候妈妈还会去拜佛，保佑我们能找到牛，保佑我们能平安回来。有时候花好几天找到了牛，才发现它生病了，受伤了，真是想起来又心疼又后怕。父母和爷爷他们以前都是这样辛苦过来的。弟弟书读得好，他想以后自己去创业，我也希望他有更好的前程。我一个人辛苦就好了，就希望不太忙了，有时间去交女朋友。我们祖祖辈辈都在这里养牛，牛已经是我们生活中最重要的一部分。以前牛生病了，我们也不晓得，等好几天才发现，发现了已经来不及治疗。牛死了是我们家里最伤心的事情。放牧生活很不容易，每天都有忙不完的事情。我女儿今年5岁了，我妈妈带着她在县城里上幼儿园。忙的时候好多天都没有时间和她开视频聊天。有时候只能让妈妈拍一些她睡着的样子给我看。我特别想她。传统放牧之外，在现代化的工业养殖中也会遇到各种挑战。宁夏上云牧场原邦牧业是国内最大的规模化养殖企业之一，目前共有20000头奶牛。我在原邦工作5年多了，主要监控奶牛健康繁殖。我们以前工作全靠人工经验，没有科学化管理，工作条件差，在牛圈一待好几个晚上，可能一不小心就错过发情了，配不上牛，工作累不说了，还成绩干不去。2018年5月，中国电信推出了小牧童移动物联网解决方案，帮助牧民解决畜牧过程中的实际困难。每头牛可以佩戴5年都不用充电的移动终端，之后牧民们坐在家里就能通过手机实时了解每头牛的活动区域和健康状况。现在嘛，我们每天都能看到家里头的牛是不是好的，牛是不是健康的。现在有了小牧童的帮忙，我们就晓得牛在哪里。我女儿很喜欢在牧场玩，很喜欢小牛。我希望能有更多的科技产品，让我女儿晓得好好学习有多重要。
你又健健康康的，我们就高高兴兴了。这不把你们弄不都把我们歇息了，快讲了，感谢不出去洗的给我，今天中午啥都吃不了吗？如果谁不把出了，请你出去，不是那么歇息的。小牧童可以根据历史数据监控奶牛发情状况，我现在可以通过手机收到提醒。过去十个月，繁殖率提高了10%，我们的工作得到了很大的改善，我们变得轻松多了。截止到2019年5月，中国电信的小牧童产品已经在中国为37585头大型牲畜实现佩戴。借助移动物联网络和 AI 技术，已经服务192家企业和2350多位农牧民。智能畜牧正在改变中国传统的农业养殖方式，造福牧民、家庭乃至整个国家。如果您觉得这个故事有意义，欢迎分享给更多的人，谢谢。